带你来桃园一间日本 A5 和牛，还有波士顿龙虾，吃到饱。砸重本哎！我还自掏腰包，底下留言戳一个我请你吃。留言就在前面，走！真的日本 A5 和牛跟波士顿龙虾吃到饱真的超级大只的，哇，好爽哦！哇塞，整块肉哎！龙虾大餐来啊，80，哇，好甜哦！你看打开，全部都是膏。这太屌了啦！这头怎么那么好吃啊？满满的卵跟蛋，超多超营养。哇 ，A5 和牛，入口即化吗？那个油脂好爽哦，感觉很贵，对不对？其实超级划算。它这边有单点的方案，一只波士顿龙虾888，然后 A5 和牛也是888。你这样随便点个2只搭配和牛就超过啦。牛舌极嫩 QQ 的嚼劲，哇，还有生啤酒，哇，五谷牛小排马上油脂就起来了，立刻闻到香味。好嫩哦！这牛小排很顶我们刚刚还要点这个小蟹，脚虾啦。这到底是什么？